这个多少？1000。一千啊，400吧。可以了，你看后面有点点小纹嘛。一起躺嘛，还有这个，这个小螃蟹，八方来财哦。这个可以做个戒指，这个可以做个吊坠，一起躺嘛。都行，我很有诚心要给你买的。我也有诚心，就最低2500。两千，开个单，我以后给你多卖卖。我觉得我给的价格都是比较合适的，但是你挑的都是精品。那我本来就是做小精品的，如果我不挑小精品，那是对不起我自己。你先问问嘛，看可不可以，可以的话就卖了吧。可以了是吧？好，走吧。行吧，我们走了，拿下两个啊。你们一直在催我做一期手链，那么这一次呢，刚好有这只小螃蟹，我们直接拿它来开刀，啥也不说，直接动工。是故意的吗？是我得罪谁了吗？这一天竟然每件事情都是酸。螃蟹呢，有着八方来财的寓意。这个手链呢，我用金钱和珍珠搭配进行设计，也象征着聚宝盆的寓意。然后用一片莲叶呢，托住这个小螃蟹，寓意着年年有财。乌云乌云，快走开！你可知道我不常带把伞。带把伞，哦哦，乌云乌云，快走开！感觉你在挑战我的乐观，的乐观，哦哦，你还想怎么样？搞得我快抓狂，求你帮个忙，乌云乌云，别找我麻烦。是注定的吗？我穿上了白衬衫。今天这一条八方来财的手链呢，已经是做好了。我带着它可以横着走吗？我们先戴一下上手效果吧。怎么样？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底部。这个底部呢是变成 K 白的，这样它的白光呢折射到这个琴底的裸石上面，可以增加它的光感，更加透彻。那如果说用金色的底的话就不太合适，因为金色的光折射到这个琴底的裸石上面呢，它会显得很灰。荷叶和金钱上面是喷上细沙做成哑光的，而哑光的同时呢，旁边都点缀了一些亮亮的钻石，层次感呢又拿捏的实实的，精美又不失优雅的八方来财手链，怎么样？好看吧？我可以横着走了吗？比如这样。